修这个电路故障，报价500，看好不好修。电闸一送电，地线就带电。大家先猜一猜是什么原因？这就是那个配电箱。出现什么情况了？简单说一下。现在就是说那个地线，地线跟这个火线是，它不是应该没有电的吗？它现在是有数据的，也是220。不是没明白你说的意思，再说一遍。现在你就是说这个火线嘛，火线跟地线，它也是220的电。你量的电压。对。然后现在送电的话是正常的，现在就正常用，但是这个数据是存在的，就是说它是。你们是用万用表测的，对，火线和地线有电压。对。那谁认为是不正常呀？这地线不是应该没有数据的，应该是没有电的。火线跟零线是可以有数据，是那个有电压的，220的电压，对不对？哦，我明白了，你说的意思就是火线和零线之间有电压正常。对。火线和地线之间不能有电压。对。我来猜一下，你看是这样的啊？您说有个几十伏啊，几伏啊？那个。这样啊，测地线不带电，测零线不带电。我这跑过来好几十公里啊！我解决不了了啊！我这是 就这个数据是存在隐患，然后说必须解决的这个问题。我是奔着疑难杂症来的啊，可别把我给闪一下。你看。零火线之间的电压220，对吧？对，正常。火线和地线也是220。对，现在就这个问题，现在就是这个问题。你们跟我联系的时候也没说清楚啊，光说它带电，光说推上这些闸以后。对呀，现在我就说，现在他们这是断电之后是正常的啊。断了电之后是正常的。断电之后怎么了？断电就是这个地线你是量不出来电压的。从哪量不出来电压？火线跟地线。从哪量？火线。我知道。断了以后。断了之后。啊。你随便用它一根火线，这是没有数据的，是没有电压的。我推上去就有。你是量下边还是量上面？上边。你量它的吗？它们的现在是正常的。哦。这是有电的。对。这个是没电的。你给我怼着这个地线，怼一个就行，怼下边。照你说的，有吧？也有吗？也有。但是它量下边是没有的。量下边是没有的。量下边是没有的。那上面呢？上面是有，是正常的。看，对吧？跟地线，火线跟地线也有电压吗？正常的。如果说是零线和地线如果有高电压，那就不正常了。测一个零线。零线是没有的吧？多好，接地也好，零线也好，地线也好。我就说你这个电路啊，这你这么一说把我说懵了。这是一种正常现象，那电路没有任何的毛病，做得非常好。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这是六路电，我其中2路是有电压的，4路是没有电压的。啥意思啊？6路地线嘛。啊，就是说6路地线，然后那个是其中有2路是有电压的，4路是没有电压的。没清楚你说的意思，就是你拧下来啊？对，拧下来再测呀。对，现在就说是、就是说把地线拿下来，对，你再量，对，再量地线。有的有电压，有的没电压，是吧？对对对，那也是正常的。我操，电人是吧？嗯。啊？对。当然电人了。110，这个电你了是吧？对。这是什么？这是这是感应电。如果是连着设备，设备外壳它带感应电的，这个感应电接地以后就没了，接地以后就没了。它不接地，它就带个感应电，这是个感应电。如果是漏电的话，这个电压你都对它放不掉，是打火饭吗？啊，打火。
是打火看着吗？嗯，打火。他如果漏电的话，他啪啪啪咋跳了？对，我一开始是合不上的，然后回来我检查完一遍，合不上。对，哪个合不上？这个合不上。这是他的吗？我看一下，没有电，没有电。这个师傅说这一路跳过闸，我得看一下。这大老远跑过来，啥也没发现，这个钱也不好收啊。就你刚才说这一路一送电的，啪是跳了一次，是吧？对，就是一开始送不上嘛。啊，一开始送不上。对。我就给你测一下，对地。漏，这一路是漏电的，着重排查这一路就行。哪里来的电？漏，它是漏电，它是对地是漏电的。是哪里来的电？我是这咱这不是没有电，没有电，我这是量啥的，你知道吧？我这是量它量它漏不漏电。对地。对，一个测地，一个测它，对地漏电的。好，我还给你测出一路漏电，这是干啥的？这一路知道吗？这路进一个箱子里啊。进箱子里吧。进箱子里了呀。进那边箱子了。对。去，你知道是哪个箱子吗？我知道呀。去给你找一下那个箱子是看啥的，行吧？把这块给你接起来。这一块没有问题。这一块恢复就可以了。然后去找这一路那头那个箱子。啊，行。嗯。在哪呀？上下。看一下那路线接的什么？那个线就走在这个天棚上，上面有四个接线盒。拿梯子把这八里河打开。把这盒打开以后，从这里测一下就可以了，就找到是哪一段了。啊，我怎么感觉像是，这是螺丝拧到线了。这一个，打开这个，看是不是有接头。啊，这有接头。我怀疑是打到线了，它就是打到线了，看到吗？你是糊了吗？嗯，不是糊了，螺丝打到线了。哦，螺丝打到线了是吧？你看当时这不还有打火的地方，还有打黑了。哦，明白。那就是这里有问题。很明显，螺丝拧到的，把这块包起来，上面恢复起来应该就好了。把那个破皮的线处理好以后，再过来测量这些线路，都正常了。很正常，你看这个事儿多有戏剧性，从开始到结束，整个过程也是我没想到的。好了，这样我就完成了这个疑难故障的检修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